这就是我们老家，嘿。这是我们这里的小孩子的游戏场，然后是爸爸，他们有时候飞车也会在这边练习。那2个哥哥都会在这边骑脚踏车。嘿，阿桑，我等来看爸爸。恁爸较早飞车飞足远的，加漂泊。恁爸搁开车开高链的咧，开一边开一边。在民国大概60年左右吧，在当时就是越野机车跟这个技术机车很盛行的时代，所以台湾经济有点也在起飞了，所以开始也有人在玩这些。他们在每个地方的风险都造成非常大的波动。因为我们就要找那些车友嘛，可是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他的名字，也没有电话，然后后来上网把那个他们的老照片 po 在那个相关的车子的群组里头，就说，请问有没有人认识照片里头的人？哦，这张足我刚才这张有留落来，哦，这张足经典的。啊，就看人咧表演的时候，我是足新鲜的哦。我拢咧想过，好，有一天我嘛要来啊对高水先生吼落去表演。加油！当年去表演遐人，做阿祖啦、阿英的啦吼，甲李长啦、张承志啦，这老朋友，我真思念大家呢。啊，但是讲一句上实在，我更较思念我的恩师高水先生。即摆愈少的去想着讲，哦，以前啊冲。其实我们不在马路上飙，奖杯是用命拼回来的。较早人都讲啊，不要轻张没用啊。